只会敲到呢。哦，可以吗？啊，哦，好，大家好。好久没有出来骑车了哈。前阵子啊，刚好这个梅雨季节，那今年特别晚哦。都已经6月了哈，都已经6月了。雨季才刚结束。也2-3个礼拜没有骑车，之前啊，都有针对这个视频收音的部分哦，有做一些调整。好，那之前测试的那个安全帽蓝牙耳机啊，透过蓝牙耳机来录音啊，把这个声音的部分截取出来。我想这个蓝牙耳机的效果可能不是这么理想啊。因为那个音量非常的小声，于是呢，我又去添购了一些设备。除了这个领夹式麦克风啊之外啊，那我还有另外买了罗德的无线麦克风啊，无线收音麦克风。我现在看这个收音麦克风的这个音量，好像一整个就是爆掉。今天一样，我们去日月潭兜风啊。原本昨天要骑啊，但是我看天气不是这么稳定。你知道山区总是会下雨，所以我就暂时放弃昨天出游的这个念头啊。我想现在应该收得到的应该都是风切声哦，那因为我在家里并没有测试这个设备啦，所以临时出来才发现不太妙。等一下到象山休息站的时候，那我改用这个罗德的麦克风，罗德无线麦克风来看。刚刚在国际稍微休息了一下，在国际。把这个麦克风设备也拿出来我觉得用这个领夹式麦克风好像不是这么方便今天天气超好的，超级好夏天到了很多时候都很热，天气很热。下午3点才打算出门骑车，然后今天晚一点回家没关系的。玉福塔，绿灯。今天出游的人真的很多超级多。我操！这样超车了，看。哇塞，地都湿了就不喜欢。车子
已经没有在洗了，这样喷一定更脏啊。不过无所谓啊，我没有在洗车的。27%的电，不知道 O 不 OK？ 看消耗，稍微有点，调整一下。OK， 这应该没问题。好，我们现在呢换上了罗德无线麦克风来进行一个测试看看。这个算是小弟第一次使用使用收音了。那当然在家里面有稍微玩过啦，但是如果把它放在安全帽里面的话，不知道效果如何那我们现在从这个日月潭的象山游客中心要回程要回程。差几了。这个路灯都打开了我也可以看到。这边的地有一点点湿，应该干的快差不多了之前来这个湖水很干连日大雨之后大家可以看到有水都涨上来了。我刚刚在象山游客中心就是休息的时候那我就把刚刚录的影片拿来播看。那用手机听的话，感觉起来是还可以虽然说这个固定的方式其实有点奇怪我是直接把整个麦克风这个领夹式麦克风直接塞在我的头套里面也没有什么固定，因为在家里面没有测试过，所以不知道那个要怎么样固定才好。所以刚刚我原本以为效果可能会非常不好但是实际上，哎呀，糟糕，掉了！路边停一下差几个想说新买的玩具这么快就要下课了这样可以吗
微调一下。要小心一点啊！这个调整角度的时候，有时候会不小心会把那个麦克风给拉到，差点就……等一下呢，这个影片应该因为今天也是做测试而已啦啊，所以应该会是在快到草屯的休息站啊，会结束今天的测试哈。那我想那个时候天色应该也暗了哈，所以也看不到东西了。那我看这个萤幕显示的这个麦克风的讯号源啊，好像没有特别。像刚刚那个领夹式麦克风哦，这么收这么多杂讯哦。现在时间呢6点40分，我们刚刚大概在6点半左右离开了象山游客中心，要回家哈。那下一站呢，会是在草屯的小七，好做休息。你知道这个车坐久屁股也是会痛的。不过我想哦，今天录的这一段哦，这一段视频做这个麦克风测试的哦，老实说，我觉得应该没有什么人会感到有兴趣啦。也无所谓，我也只是要纯粹啊，个人要做记录而已。那反正就是做一个比较测试。其实平日呢，骑日月潭，我觉得非常的惬意。好，第一个车不多，再来路又大，红绿灯又少。骑这边的缺点哦，就是这个小虫子，小虫子其实蛮多的哦。尤其是回去的路程哦，骑那个63号快速道路哈，那个安全帽镜子上面都是昆虫的尸体哈。我麦克风应该还在吧？看起来是还在，没问题。那就今天的部分那就先这样，好。那大家呢觉得，到底是领夹式麦克风的收音效果好呢，还是这个罗德的无线麦克风啊收音效果比较好？希望大家给我一些建议啊，那就先谢谢大家喽，下次见喽。